咳、晚上咳，3个穴位揉一揉。这些方法1分钱也不用花。第一个呀，就是咱们的天突穴，穴位就在咱们胸部窝的中间，用大拇指轻揉15秒钟，反复5到10次。天突穴有宣通肺气、消痰止咳的作用。第二个呀，就是咱们的鱼际穴，这个穴位在咱们大拇指的外侧，拇指的根部到掌骨的中间这个连线的中点，然后再用另一只手的大拇指来点揉，感觉有点酸酸胀胀的就可以了。经常按有清肺泻热、利咽止痛的作用。第三个呀，就是太渊穴，先竖起大拇指，顺着腕横纹摸，里面有个窝窝，这个窝窝就咱们的太渊穴。用你的另外一只手点揉3到5分钟，它能够宣肺平喘。当然，你的咳嗽太严重了，那也不行。咱们该用药还得用药，咱们该治疗还得去治疗。你们明白了吗？